什么事？苏秦已经离开咸阳了，大公主去追也没追上。苏秦能否追回来，全在大公主；能否留下来，却在大王了。此刻，大公主已经去了宣室殿找大王，想必是想让大王把苏秦再给追回来。父王，如此一来，诸国困秦之局可转化为列国困燕之局，秦赵两国更可借鹬蚌相争，成为最后的渔翁。这全是苏秦想出来的。是啊，父王认为是否可行？类似的谋略，张仪也提过。看来苏秦的确有才。的确如此。大王，王后来了。让他进来。是。孟莹，你先回宫歇息，我会派人速速追回苏秦，并和众臣商议此事，争取让齐王早日发兵燕国。谢父王，孩儿告退。臣妾拜见大王。目前在。去把雍瑞给我召来。是。且慢，大王，可是要雍瑞追回那已经在回国路上的苏秦？不错。此事应在斟酌。为何？大王要使人追回苏秦，是因为大王看中了苏秦的才华。正是。可苏秦的才华与张子相比，孰高孰低？伯仲之间。那张子与公孙衍相比呢？难分优劣。正是因为苏秦才华横溢，国士无双，才让臣妾想到公孙衍弃官而去的前车之鉴。一山不能藏两虎。姬儿在，姑姑，姬儿在。姬儿没事，她只是手背上被蛰了一下，女医治已经给她上了草药。姑姑你放心。婆婆疼不疼？婆婆不疼，你看婆婆害怕。你别动，姑姑你别动，别动。人老了就是容易这儿疼那儿疼的，没事儿，歇息一下就好了。女医治和太医令都来过了，大王也出了悬赏。太医说你没事的，姑姑不用担心。知道好治不好都一样，别麻烦别人。婆婆家一定要治好你。香儿、慧儿，你们在这里好好照顾姑姑。女医治留下的草药，你们每隔1个时辰煎一次，伺候姑姑服用。是。木心，走，你去点上灯，跟我再去园子里看看。是。八子，这就是杀人蜂的蜂巢。孟昭氏虽然年长，但行事不如景氏，稳妥细致。我已经跟穆坚说了，今夜就由景氏去承明殿，侍候大王。多谢王后。大王是不是受了风寒？怎么突然咳嗽起来了？大王，要不要来碗梨粥啊？那东西清热去火，祛痰止咳。也好，寡人刚好有些饿了。老奴去拿。
大王，怎么会是你啊？王后听说大王近日辛劳，偶感风寒，亲手给大王做了梨粥，让臣妾送来。不错，寡人知道。一殿之主，这里不比会院冷僻肃静，这么多人同一屋檐下，人多口杂，行事要处处小心。你们若想惹是生非，且不讲八字处罚，我先将你们撵出去。姑姑恕罪，我们不敢了。起来吧。是。记住了，以后做事多用眼睛和耳朵，少用嘴。是。八字，智姑姑，月儿，快喝了这碗红枣黑豆黄芪粥，智姑姑刚刚给你熬好的。我眼下不饿，一会儿再喝吧。忙了一日，晚膳的时候又没有多少胃口，这可怎么是好啊？是啊，就算你不饿，你腹中的孩儿也该饿了。你眼下是一人吃两人饱啊。孩儿听到没？两个姑姑都说你饿了，就算娘亲不吃，也要替你吃。八子，王后来了。姐姐，妹妹快别动。让你住到我这儿来，就是为了让你安心养胎，以后问候请安的事情全都免了。你要再跟我多礼，那就见外了。多谢姐姐体谅。还不得把楚国一半的人口都送过去？寡人只有这么一个王妹，楚国也只有这么一个嫡公主，自然排场要大一些。还有4000个送嫁的兵丁，把淑妹送到了边境就回来。这么算起来，那得1万多人。送亲的场面，再气派不过了吧？只是淑妹这一走，母后想再见她一面，怕是就难了。我看母后不仅想保淑公主亲生尊贵无比，还想保她的儿女生生世世用之不尽。哼！我看就你这张小嘴刁蛮。过来，看寡人怎么教训你。大命真坏！张子随寡人离开楚国，下一次回来，不知何年何月了。张仪愿与大王相约，倘若下次再回郢都，定是兵临城下。好。叶儿，姐姐，你这个人啊，都回到自己房间了，能不能歇一会儿啊？自小忙碌惯了，你让我老闲着，弄得我手脚都不知道往哪儿放了。好歹你也是个公主，能不能学着使唤别人啊？从小到大没使唤过，还真不会呢。那将来你要嫁人了，要那些下人丫头干什么？谁说我要嫁人了？还嘴硬。前2日是哪位公子在祭祀少司命大？楚
叔呢？刚刚还在。这后宫姐妹真是人才济济。往日光闻舒公主武技卓越，今日才知这月公主真是更胜一筹。大王，您说呢？啊，是不错，的确跳得不错，婀娜多姿，宛若仙子。楚离子啊，先前不是说今日祭祀之物是舒公主的吗？或许舒公主身体不适，无论如何，总该是有缘由的。舒儿来兮，呼儿逝。汗物，性寒烈，夏日里少饮可解暑，多饮却会腹痛，千万不可贪杯呀！好了好了，本公主知道了。你见到舒公主今日要穿的那件祭祀舞服了吗？见到了，美的无与伦比。姐姐，刚才你与子歇说了些什么？不告诉你。你若不告诉我，那以后我也不告诉你了。你不告诉我什么？你想知道的事情啊。你不告诉我算了。天好热呀，珍珠，去给我和月儿倒些凉茶来。是。舒妹妹可是口渴啊？我这里有一壶玉露琼浆，据说饮用后可让人冰肌玉骨，有脱尘成仙之态。既然妹妹将在祭祀大典上主跳少司命祭舞，何不多饮2杯，也可助兴。姐姐，平日里你就不胜酒力，这酒还是不喝的好，免得误事。既然姐姐有这等好东西，妹妹怎能不喝呢？给我尝尝。